初中合照作为黑料，加通稿的买方新福。我运气应该没有好到在新福还有第二个初中同学了。那你怎么不成你头花大吼大叫吗？我拥有的已经够多了，其他没必要多去计较。虞美人，这就是我跟你不一样的地方，你太虚伪了。我做过的事我认，你做过的事却百般狡辩。夏小姐，你想多了。不是我们不敢认，是我们根本不屑于玩这种手段。你以为你初中照片的事儿只有美人知道吗？除了他还能有谁？你们赵总也知道你所有事儿吧？可笑，我们的利益是一体的。新福有什么理由这么做？因为更大的利益。稍微有点常识的人都知道这是在拉踩。夏小姐受了这样的委屈，我们当然是看不下去的。所以我就稍微查了一下，我查到这个叫新梅的，是新福最新签约的博主。看来这不是在踩一捧一，是弃卒保车啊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法接通，请。对不起，您拨。不可能，怎么打不通呢？别打了，放过自己吧。他怎么来了？怪不得呢，我说我在葡萄园看见有人鬼鬼祟祟的。他没欺负你吧？哎呦，他不欺负别人就不错了。你别站在这儿说弹幕了，快把东西给叔叔阿姨拿过去吧。遵命。唉，我的确是觉得有点欺负他了。这电视剧里的女主角一心软，那就是反派要作威作福的时候啊。谁说我必须得是主角呢？说不定在夏至的 POV 里，我才是个反派。你没事吧你？其实刚刚，我好像突然有点理解他了。我们的起点一样，而且无论是在感情、事业还是学业上，他甚至比我更努力。我不过就是运气比较好罢了。但这不就是不公平的地方吗？我又有什么理由批判他呢？你知道为什么你是主角吗？因为你有反思的能力，但他没有。你知道这个世界上绝大多数人在成功的时候呢，会归功于自己，但是失败的时候就会把错归咎于别人身上。夏之也是，但是你不同，你呀，成功时呢惶恐，失败时会自省，所以你是主角。我们甜甜的思想什么时候这么深刻啦？那不是最近在认真学习吗？进去吧。考不考的，反正田老板全看了，学习热情倒是很高涨。那你可得加油了，别跟不上别人前进的脚步。那当然，我跟甜甜在一起以后，我的危机意识特别强。哦，那你要不要也向庄教授看齐一下，学个博士，当个教授什么的？博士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要想考分分钟的事儿，我志不在此。哦，哦什么？我跟你讲，我现在的工作要是给那种满脑子都是学术的老学究来干，不一定有我干得好。我的工作也很有深度的，这点我同意。哎呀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庄宇。之前在小美家匆匆一别，没来得及正式介绍。嗨，那个庄教授别误会啊，你不是老学究，你是青年才俊，就让他名。走走走走走走走。不会
月吧？你们从上次之后就没再见过了？那是因为我把工作和个人生活分得很开啦，希望大家离我的作品近一些，离我的个人生活远一点哦。哎，对了，我想了个好地方，不知道庄教授是否愿意赏脸？我有一种预感，什么？直男间莫名其妙的攀比一触即发。哦，聊雄性竞争，那我可就不困了。首先就是要展现自己的实力，告诉另一半自己有能力撑起一个家。哇，有情侣标志哎！这不光是个标志，这4个还是灯。以后你晚上播报天气的时候就不用挨家户跑了，灯一亮，村民们都知道。真是有心了哈。爱一个人就要给他最好的，这不算什么。哦，霸总的口气就是大。这还有话筒哎！全体村民请注意，全体村民请注意，今天的天气是开心的大晴天。是潜逃的 PR。没事儿，别紧张。庄教授，哦不对，庄少费心了。不算什么，毕竟爱一个人，就是要给他最好的。走，请。这是开始比能力啦，那怎么不说话？还让你这么个观众呀？之前都不知道咱俩竟然是一届的，还多亏了美人，这几年才听说了庄教授的大名。听小美说，靳总年轻有为，在校期间就忙于事业，对学校的事儿不知道也很正常。当然了，那个搞学术我肯定比不过庄教授嘛。但是呢，当年我也去偷听过几堂课，侥幸呢混了个满绩，被迫拿了个1等奖学金，这不值一提，不值一提。只可惜那年我跟着钟老去耶鲁访学，错过了靳总在领奖台上的风采。悠着点。对，那个，毕竟庄教授家境宽裕，做学术呢也是没有什么后顾之忧的。但是那个简陶这个公司，我是打过交道的，并不是什么好说话的企业。想必庄教授的成长环境也是很辛苦的。美人，你要小心啊！我和虞美人的事就不劳靳总费心了。或许靳总的事，我倒是能帮上一点。上次去公司，碰巧知道了靳总正在接洽给简陶供货。我知道靳总做这件苦差事背后的意义远大于个人利益，就顺口提了一句。以茶代酒，敬庄教授。谢谢靳总，不辞辛劳，振兴乡村。
姐姐去吧。我没关系的，你们好好吃。小美，让她去吧。来，来，准备。来，你的呢？哎，花好月圆。来了。啊，我带了些螃蟹来。大美，快来！哎呀，快来，快进来！快来！甜甜拿个凳子，哎，拿凳子。奶。哎呀，来，坐下一起吃吧。坐下一起吃。就走。我坐下。坐下。看看卢婶带了什么好吃的。我给你专门留了几个大的螃蟹。最喜欢吃了。几点起这么早啊？小慧，你怎么来啦？陪我妈来看未来儿媳的。哦，那你先去吧。那你忙完记得来找我玩哦。姐，未来儿媳是你。别紧张，我妈来清水村考察果园供货地，听说我在这儿，顺便来看看。其实，果园离这里也挺远的，没有那么顺便吧。姐姐，你不想跟我玩啊？没有，小慧，姐姐当然想跟你玩啊，只不过姐姐突然有点头晕。程宇，你不用管我了，你跟小慧先去见你妈吧，我休息休息就好了。姐，你这演技有点浮夸。什么？哎呦，我听不见，哎呦，脑袋不舒服，耳朵也不舒服。我先去视察一下这里的人土风情，你好叫我啊。还晕呢？刚才嚷嚷着偷能量的时候，不是还挺精神的？对，讲到这个就来气，你总不能仗着自己老年人作息总是偷我能量吧？现在不晕了。不开心了？谁让你偷我能量？能量属于早起的人。但我属于你。情侣树，你什么时候种的？打装修费的时候是你提起的，你不记得了？我记得你那时候没有答应啊。哇，这都可以种云杉，哦不，胡杨了。开心点了吗？我不是不开心，只不过太突然了，我还没有做好准备见你妈呢。比我1年前还突然。那不一样，那又不是真的。既然是真的，那就更应该见见。听静熙说，你家那位好像不太平易近人啊。就是你用狐媚之术从我儿子这儿骗的代言人。我没有，阿姨，我没有，我只……这些钱够让你离开我儿子了吧？
自信点儿，再加2个0。而且我妈不是走这个路线的。对哦，差点忘了，你妈不仅仅是贵妇，还是霸道总裁。姓名、虞美人，年龄27。25岁以上的候选人我们已经不考虑了。阿姨，不是总裁，我是博士毕业来着，毕业之后就已经超过这个岁数了。哼，博士，干什么工作？前美妆博主，偶尔接广告，还在大学里兼职助教。收入不稳定。总裁，我现在的收入的确，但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会努力的。秘书，下一位。总裁，不要，你相信我吧，我肯定会，我以后会赚很多很多的钱。你不要，放开我！别！我妈不看重这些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妈看中的是这个吧？小鱼，猜好了吗？哟，什么味儿这是？阿姨，这作业马上就好了。家里有1个人会做饭就够了。我害怕。好了，别乱想了，我妈就喜欢你这样的小姑娘。你妈怎么知道我是什么样的？我喜欢的，她都会喜欢。那好吧，那你说说你喜欢什么颜色？黄色。你喜欢的，我都喜欢。我什么时候喜欢黄色啦？你哦，那是朋友圈连续分享多首歌曲可以得会员，我都是随便选的。嘿嘿嘿，哈哈。哎呀，小美啊，你看谁来了？大家。我们也许可能还需要点时间，麻烦稍等一下。我只是在帮他擦镜片啊。我们在。为什么不关门呢？你妈看起来好凶哦。你说她会不会喜欢黄色？要不然待会你问问。您先喝点茶啊，山里的茶。别客气啊。不知道你喝不喝得惯。妈。阿姨好。走。哦，我去给你们加点热水。不用，刚刚装过的水。喝茶嘛，就是要喝热的。没事，我再去加点。你怎么回事？逃得过一时，逃不过一世。啊，我来就行了。我弟弟就是这么懂事。不是说你不好的意思啊，你也很好。我在说什么？快停下！完了，说都不会话了。说的挺好的。哎呀，刚才啊，我跟你庄阿姨还聊天儿，说你们两个呀，真是太有缘分了。他们从高中在一起就是一个学校的，这样一路就走到一起去了。是，我们家小美从小成绩就好，呀，我们也没办法。我们这个地方啊，要考到城里上高中，那是很不容易的哦。没有，庄宇成绩更好。这个时候不是我偷你成绩了。我怎么敢呢？小美争气，你们也不容易。只要孩子好，我们辛苦点不算什么啊。我听小庄说，你们家是做小食品生意的。对，
今年这生意是真不好做啊，能撑下来就不容易。那您哪天也要起早贪黑了？我们家运气好，今年还过得去。哎呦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那小庄他爸爸啊，他爸爸不在。哎呀，不在了！哎呀，我跟你说这，哎呀，都怪我多嘴，我这不该问哈。那个亲家母，那个您节哀啊。那个阿姨，我爸爸他主要是负责一些国外的业务，他平时不在国内。不，这跟我的，不是我，哎呀，我这理解能力，哎呀，我这，草率了，草率了。哎呀，哎呀，那这个小食品生意都做到国外了，哎呀，不容易不容易。非洲吧？啊，我听说呀，这个“一带一路”啊，哎，是有政策的。啊，是啊。来，阿姨，我来给你带点水吧。有。哎呦，你看你这个孩子，你走，慢点我去看看大美哥的水烧了没。啊，看，擦。没事啊。擦。小雨，你跟妈妈出来一趟，陪我去换件衣服。哦。哎呦，你说你这个孩子毛手毛脚的，非要抢干什么？我不是在这儿。哎呀，再说了，我这张嘴，我刚才说什么了？我这是给这……好了，太不礼貌了，这是。没事的啊。再说了，他们家做这个小食品生意，说不定啊，还指望着我们家小美帮他们做推广啊。啊，带货什么的呀。啊，是不是小美？没事的。得亏咱们家女儿优秀哈。啊。累了吧？过来坐一下。来，谢谢。你现在啊，你这条腿不能久站，累不累？我是钢铁侠，怎么会累？看看，这都是朕为你打下的江山。有了剪桃，销量就不愁了。是啊，等这批货款到了之后，我终于可以回炉重造了。怎么，还是不卖本霸总的面子啊？那现在霸总都不流行了呀，我们大女主呢要独立自强。这么快就不流行了？我还好多课没补呢。你那些就不要看了吧。现在呢，应该看一些史诗杰作。那是什么？就先从乡村振兴开始看吧。走，回家。你拿筐啊。嘿。光天化日的，我喜欢。你嘴角上扬，像在宣布美场。也不知道小美的婆媳剧演的怎么样。亲嘴呢，专心点好不好？来，走。刚刚你妈对你说了什么？是不是对我印象不好？没有的事，别多想。这个，哎呀，我先说两句啊。来，行，这个感谢亲家母来到我们清水村美人民宿莅临指导。不是，我是说，祝两个孩子越来越好。对，来，干杯！谢谢你们的热情招待。好，来，干杯！哎呀，这个果汁啊，不是我们自己做的，是我专门听说他们俩要回来，从网上订的。哎呦，我们村子里没有这个，太贵了。爸，别说了。你们费心了。哎呀，应该的嘛。阿姨，你是不是吃不惯农家菜啊？是，好久没吃过了。不好意思，接个电话。喂，吴总啊，那个1个亿的合同呢，我让秘书给你送到办公室了。
小慧啊，你们家到底是做什么的呀？这个就是我们家的。你是说这全部的品牌啊？小庄，小庄啊，哎呦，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不告诉我呀？我也是刚知道，我还没来得及告诉你。不好意思，哎呀，这个亲家母呀，我们这个粗茶淡饭您肯定吃不惯。走，咱们上饭店啊，上外面饭店吃，好不好？啊，亲家母啊，您太客气了，这么好的农家菜，外面还真是尝不到的。阿姨，你也喜欢吃这个啊？不然你以为我哥为什么爱吃这个？来，张慧，多吃点来。有。小慧的口味随他爸，不喜欢吃这些，还是小雨的口味像我。那好，喜欢吃就多吃一点。趁热吃点，尝尝。哎，您尝尝，这是我们自己做的豆腐。谢谢。哎呀，我发现啊，这小庄的性格都像您，稳重，能成大事儿啊！是。没有说你不好的意思。来，吃块肉。哎，小雨的性格，不像我，也不像他爸爸。啊？他从小呢就不爱说话，也不爱接触人。以前我们工作忙，没时间陪他。总以为给他更好的物质条件是对他好，谁知道差点把他培养成了植物人啊！这植物人？妈，你没你说的那么自闭。你还说，要是没有小美，你会是像现在这个样子？其实呢，我早就发现小雨的变化了。以前没事儿就不会跟家里联系，现在还知道找我们帮忙了。小美，你都不知道阿姨有多欣慰。欣慰？你们家欣慰是这样用的？我妈巴不得我哥啃老，好因为他童年母爱的缺失。您这也太夸张了，你别让叔叔阿姨们误会了。这是。哎，没有，真的。我的意思是，我和他爸爸都感觉到小雨的变化特别的好，变得更温暖、更开朗了。这样说对了吧？您随意，您开心就好。一开始我还不明白为什么，但是一看到小美，一看到你们，我就明白了。只有这样的阳光，这样的土壤，才能开出小美这样灿烂夺目的花。这说的真好。那个小慧的语文水平随我妈。哦哟，这么厉害啊！孩子还会跟我开玩笑呢。妈，您多吃。看，还会给我夹菜了。小美，我刚才悄悄地问小雨你喜欢什么，这次我离家匆忙，没来得及准备，我好让底下人安排一下。不用了，阿姨您太客气了。小雨也说你不讲究这些，哎，所以说嘛，永远也别指望从男人那里得到实质性的建议。是。我就自己发挥了，也不知道你喜不喜欢。喜欢，谢谢阿姨。不过，你是什么时候拿过来的？自己家的专车，送一趟还是方便的。哎呦，来，感谢亲家公亲家母，培养出了这么好的女儿。哎呀，小庄优秀啊！小庄才优秀呢，还是你们培养的好。哎呀，祝他们越来越好啊！干杯！
屁股，哎呀！你怎么跟小狗一样不惊吓？你说谁是小狗啊？我不认识你。怎么会呢？天哪！我不会又变好看了吧？哎，我们之前见过的，我跟你问过路的，你还告诉我你开的民宿。你看，我这一找，我就找到你了。谁告诉你了？上次你还吓跑我一条狗呢，你还没陪我呢。想起来没？我说你真是好闲，清水村就这么大，玩一次就够了，又来干嘛？我就知道你肯定还记得我。我觉得这里的树长得特别好，我回去就想着，好种子好农民也要遇到好地好时候，才能长成真正的好树，是吧？我觉得这里呢，天时、地利、人和都集齐了。还有，我上次在这里拍的 vlog 反响特别好，大家都想让我测评一下民宿。我这一想啊，这不好歹也来照顾一下你的生意嘛，你说是不是？美人民宿，看在这个名字跟我这么配的情况下，我决定了，我要住1个礼拜。接着，哎，我人好不好？知恩图报吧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加个微信吧。等会儿客房有什么问题，我好找你啊。民宿今天满房了，餐厅也都包场了。你上次不来过了吗？对村里路肯定都熟了。你找别家吧。不是，哎，你等我一会儿，你加个微信，我是大包小包。白紧张了吧？没想到成功企业家这么好相处。我们一家人都比较好相处。看你就看不出。你再看看。哎呀，不能对神树不敬，我还有愿望要许呢。去吧。遇见雨后的天气，遇见某个人。我知道你的愿望是什么，我已经帮你许完了。你现在手上在做的是培育适合非洲种植的优质黄花蒿品种。我这几天看你一直在实验室里忙，就许愿你的实验能够早日成功，在非洲的大地上成功。你知道了？毕竟我们是一个学校的嘛，王主任和老李也很熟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希望你继续前行，去追寻你的梦想。沙丘会随风改变形状，但沙漠永远存在。我们的爱情也是如此。宝藏就在金字塔里，这点你早就知道了。不过我还是要收下6头羊作为代价，因为是我帮助你下定决心的。你想要什么，我都可以给你。我猜的到底准不准嘛？你许的愿望是不是这个？不是。啊？那是什么？我许的愿望是，希望我们永远在一起。感觉很温暖，都没察觉雨淋湿我一半，乌云被吹散，时间也很慢，阳光洒下圈圈光环，我用力向着你跑去，抬起头再用力呼吸，哪怕再大风雨我不会犹豫，风轻轻地吹，雨后的
希望画面能被定格。美人姐，我们过去吧。小心手。大家辛苦啦！舞娘网越来越少了，看来近期的宣传工作不错呀。是啊是啊，美人姐。老板，这个玻璃上能不能贴上窗花啊？不然鸟飞过来看不见会撞到。哎，不要，这个太难看了。老板，我听说撞鸟多的房子煞气重，挡财。我们也是好心，你要是不在乎的话，那就算了，我们走吧。哎，等等，还是给我吧。我亲爱的小美，这是给你写的第97封信了。好奇怪，明明每天都发微信、视频，但还是有那么多话想跟你说，好像怎么说也说不完一样。这还真不像我。昨天梦到了我们一起去的神树，我预感你的愿望就要实现了。可能在你收到信的时候，我们的第一批实验苗就能长成。这次实验如果成功，也多亏了吕姐去阿拉晒提供样本交叉分析结果。还有大齐和尼克坚守实验室，完成基因测定的工作。你看我，不知不觉又说到学术了。说别的吧，老李终于领证了，每天微信都给我发恩爱照片。昨天你说甜甜和静熙在筹备婚礼，可惜我来不及参加，就画了一幅画，略表心意。每天都算着我们能见面的日子，想你。我也想你。接到了吗？已经接到啦，这次又要去哪儿？我跟你说，米其林3星在我这儿已经不叫惊喜喽。什么嘛，装神秘。你那边都已经后半夜了吧？快点放下工作，现在马上睡觉。Yu Zhuang wants to thank, in particular, the love, care, and the support from Mei Ren Yu. My dear, thank you for making me a better person. Will you marry me? 候鸟飞向森林里，在光线中穿行，遇见雨后的天气，遇见某个人。
偶然的回忆，然后孤单世界都变轻，脑海里的声音怎么回避，依然被治愈。两个人的世界，骄傲的存在，就是我向你走来。你突然闯进来，心也跟着打开，告诉我这瞬间能变成未来。两